老板要一个鸡蛋麻糍。早餐来吃糯叽叽的麻糍，放上油，舀上3勺蛋液，放上麻糍，小勺子舀的蛋液摊得很均匀，两边都裹上鸡蛋，再来一碗咸豆浆，放上油条、香葱和醋。我可真的太爱咸豆浆了。6点钟起床就是为了这一口鸡蛋麻糍，超级香的。咸豆浆里面放了软油条，这个豆浆看起来是有点豆花的质感，因为台州人特别喜欢吃醋，所以豆浆里面也放了醋。不过味道还是很不错的哦，好好吃哦。